丰原慈济宫主委和慈心社会慈善基金会等人手持白米，一起见证这爱心善行。因为这天，丰原慈济宫将信徒的香油钱化作爱心，填购白米，捐给需要的社团。啊，咱提拨，咱平常这信教所给咱关注的或者影响呢，啊，咱来买到啊千公斤的葡萄糖米哦，这个真空包装的，啊，来拜托咱慈心的吼，这个慈善基金会。来对咱这的老人吼，这个成长面的吼，来给咱共同的啊来做这个工作。金平户呢，大部分都面临失业，那年轻人出去找工作，可是呢，老年人在家里，他又面临隔代教养的问题。那有隔代教养的问题，也有失业的问题，所以说这些净贫户的阿公是对这些米是非常需求非常大的，因为学校有营养午餐，可是老人我们也可以送餐给他吃，可是他早上跟晚上怎么办呢？他都会担忧这个米怎么来啊，所以说每一次我们送米给他，他都很感恩。妙邦表示，这次总共捐赠了1000公斤的袋装葫芦墩米，委托慈心基金会转发给弱势边缘户，每星期每户1.8公斤，让他们能够三餐不用挨饿。啊，我想呢，咱即摆台湾呢老人化吼，这个社会吼已经渐渐伫形成啊，所以呢，咱呢拢会老啦吼，但是呢，有真少部分呢一寡只个老人吼有需要，照着讲咱大家呢吼共同的努力，互因呢吼在这方面呢吼啊无什么顾虑。目前有280几位，好，可是呢，我们还有200多位根本都还没有开发。也只能用急难救助的方式去提供给他，没有办法说用连接性的去服务他，所以说这是我们要努力的地方。慈善会表示，台湾进入老龄化社会，独居老人和独立抚养孙子的老人这种边缘户相当多，因此更需要社会大众伸出援手，让他们感受到社会温暖。记者李展中采访。